红玉妹，你回来了。李安他走了吗？ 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啊，霍云妹，我看你也累了，早点去歇息吧。我是累了，要好好歇息一下。王捕头，李大人还没找到啊。 你是这，哟，哎，老夫人，哎呀，李老夫人，哎呀，李老夫人，能否再考虑一下，先别走？如果您实在不愿意住在县衙，就先搬到我那里。啊，等李大人回来再走也不迟啊。哎，对对对，李老夫人呐，还是先别走了啊。谢谢大家，你们的好意我心领了。我思家心切。 一刻都不想再次停留了。好吧，好吧，那老夫人，那您就请一路上多多保重啊。嗯，哎，谢谢各位，这次来给你们添麻烦了。春梅啊，我们走吧。啊，等等，李大人，安儿，李大哥，老夫人，是我李大哥回来了。 娘，安儿，娘，安儿回来了。安儿，这是我的安儿吗？ 娘，俺是安儿，俺真的是你的安儿，你咋走了不等安儿？真的是你吗？是安，娘，咋把安定给俺的印也拿走了？安儿，真的是我的安儿回来了。 见鬼了！真是活见鬼了。是啊，他这两天上哪儿去了？怎么突然又冒出来了？闹鬼，闹鬼！我看他就是鬼。哎呀，不对呀！我刚才怎么越看越不像他？除了这长相，你看他那言谈举止，白师爷，你说？ 他还是咱们那位李大人吗？哎呀，我说牛大人呐，你问我问谁去啊？你说不是他还能是谁？不会他真的就是鬼吧？哎，打他一来，这怪事就没断过。哎呦，算了算了算了，不想他了，想起来就头疼。哎，你说刚才这一下话还变了，还俺俺俺上了，真够别扭的。哼，恐怕这别扭的事情。 还在后头呢，娘，您这条老寒腿有没有好点？好多了，安儿啊，只要你好，娘就什么病都没有了。哎呀，娘，安儿不是好好的吗？您放心，啥事儿也没有。嗯，安儿啊，这回娘啊，真是放心了。李大哥，你咋又说回咱家乡话了？ 你这话说的，俺不说家乡话，说哪话？前两天你不还是一口铮锵铮调的吗？咋啦？自己都觉得别扭啦？啊，哼，前两天是前两天，现在是现在。
俺以后啊还就不说那正腔正味了，你想听啊还捞不着听呢。耶，谁想听啊？春梅啊，哎，你就别逗你李大哥了，快烧壶水去吧。哎呀，我差点忘了。看看你啊，快去快去快去。安儿啊，哎，娘问你件事，你要跟娘说实话，在你没回来这几天呢，顶替你上任的那个人他是谁？你到底出了什么事？告诉娘，别让娘担心。娘，不是儿不告诉您呢，这件事情说来话长啊，而且俺答应过人家有些事情不能说，不过娘您放心，安儿没有做过任何错事，以后还有很长时间俺再慢慢跟你讲吧。安儿啊，你不告诉娘，娘这个心呢还是担着呢。哎呀，娘您担心啥呀，别担心了，这次来俺就不让您再回去了。哎呦，那可不行，安儿，秀儿还在家呢，你要是不让娘回去啊，秀儿，那你就把秀儿给娘接来。秀儿，俺娘还没跟你说呢，娘这回来呀就是为了秀儿才来的。啊，啥？你走了以后啊，秀儿呢就搬到了咱家，是她呀在身边一直照看着我，秀儿这个姑娘啊娘真的喜欢。安儿啊，嗯，早点把她娶过来吧。哎呀，娘，俺对秀儿……老夫人，水烧好了，我帮您把茶沏上。娘，俺帮您泡茶吧。哎，给俺，给俺，给俺。小心啊！师妹，我知道你最近心里烦，茶饭不思，你看你身体都瘦了许多了，再这样下去是不行的。我没事，你放心吧，谢谢。哎，刚才我在山上采了蘑菇，待会儿呢我回去给你烧，补补身子。还有啊，你有什么烦心事就跟我说好了，大师兄不在，也许我还能照顾你。我的事情师父不想让你们知道，你就别再多问了。那我们回房去吧。我还想再多待会儿，你先回去。那好，不过师妹外边天气凉，别待太久了。嗯，早点回去啊。哎，二师兄。哎，你知道大师兄什么时候回来吗？我听师父说他巡游呢，很快就回来了。这不，师父今晨也下山去了，说要在什么昆仑山相会，他们两个会一块儿回来的。师父也下山了。哦，没事，你先回去吧。好吧，我先回去了。嗯。老夫人，吃菜。老夫人，嗯，来，春梅啊，啊，你李大哥最爱吃鱼了，快给他夹。哎，好。嗯，家乡菜好吃，香。怎么这么快就吃完了？春梅给你做的鱼好吃吗？嗯，还行，还行。什么还行啊？人家辛辛苦苦做的鱼，他一口都没吃。还行呢，安儿啊，平时你不是最爱吃鱼吗？怎么不吃了？娘，俺也忘了告诉您了，从今往后，俺不想再吃鱼了。嗯，这是为什么呀？你不是最爱吃鱼吗？哪里是什么今后不想再吃鱼了？明明是嫌人家做的鱼不好吃。也是，要是我家小姐在就好了，她做的鱼呀、啊。那可是最好吃的了，是吧，老夫人？也是啊，秀儿来就好喽。哎，
安儿啊。哎，娘，俺今天有点累了，俺想回房休息，您和春梅慢慢用吧。啊。哎，老夫人。盂县地域殷实富足，水陆两运更是我朝之要地，因此当地官员滋生腐败且官绅一体，尤其是近些年走贩私盐的现象十分猖獗，朝廷曾几次派人明察暗访，但是收效甚微。特别是前年吏部监察御史在巡查期间竟遭暗害，至今凶手仍未查明。你去吧，记住要像你爹一样做个好官，另外你上任之后在抓紧吏治的同时，一定要查明监察御史被害一案的真凶，给朝廷一个交代。好了好了，我不都跟你说了吗？待衙门查清真相，自会给你一个交代。你下去吧。民女多谢大人。退堂。退堂。等等。尹大人。尹大人。就是救了一点儿，不过还像那么回事。来，你下来，下来。叫我？可不是啊，俺就叫你啊！来来来，到俺这儿来，啊，来。李大人，您叫我何事啊？这样啊，牛大人，你能替俺算算，俺来盂县到今天有多长时间了？李大人来盂县快近一个月了吧？哇，一个月啊！对啊，这些日子多亏牛大人帮忙打理衙门的事啊，听说近来您辛苦受累病了，实在是不好意思啊。哎呀，哪里哪里，李大人，您客气了。如今啊，我的病好了，坐堂是没问题了。病好了，坐堂没问题了啊？可俺有问题啊。您，李大人有什么问题啊？咋说呢？哎呀，本官呢，原来是想多些日子在外体察民情，可又恐这日子久了，朝廷要是知道了，怪俺这个县令不坐堂的话，那俺可就麻烦大了。所以呢，牛大人，你明白俺的意思吗？明白。哦，明白。李大人，告辞了。谢谢啊。看今天李大人怎么跟变了个人似的，说话怎么那味儿了？前两天还字正腔圆呢，今天这话听上去是够别扭的。嘘。各位兄弟，辛苦你们这两天在外面找俺了。俺在这里呢，谢谢所有衙门的兄弟了。不谢不谢不谢，您回来就回来就好。哪里哪里。对，还有白师爷也谢谢您。李大人，好说好说。王捕头。也谢谢你啊，大人，您客气了，这都是小人们应该做的。是啊，李大人，您太客气了啊。好了，就不说俺的事了。对了，王捕头，你跟俺说说刚才那个姑娘是咋回事？哦，大人有所不知，昨夜又发鬼案，这次还吓出了人命，就是刚才那位姑娘的母亲。哦，
看来姑娘说的一点没错，子鄂又出来行孽事了。李大人，这是此案当堂笔录，您过目。哦，辛苦辛苦啊！哎，好，哎呀，哎呀，我这是你。哎呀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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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啊，没事没事没事啊，不好意思啊，是是是，没事没事没事啊，没事就撤了吧。您的意思是说退堂啊？对对对，退堂，哎，退堂，退堂。王捕头在，你能带俺去一趟那个姑娘家吗？没问题，走。李大人，等等等等，李大人，哎，你牛大人他走了，您看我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啊，白师爷啊，你看俺又没带师爷来，要是你不嫌弃的话，留下来当俺的师爷就行了。啊，那就多谢李大人了。啊，好了，咱们走。哦，好。啊，对了，白师爷啊，烦你整理一下本县近两年来所有的案卷，俺回来要看一下。是。啊，走。是。哎，不拿了。大人。您分析的没错，这假鬼看来就是奔那年轻姑娘去的，可偏巧吓死了他的母亲，此鬼肯定是个男的装扮的。嗯，王捕头，这个假鬼是第几次出来扰民作案了？加上这次已经是第三次了。第三次？余县原来发生过此类案件没有？我好像没有听说过。没有，是近期才发生的。近期啊，不能让他再危害百姓了，一定要尽快将他抓住啊！是。李大人，李大人好，李大人好。哦，好好好。啊，这余县的百姓可真是够热情的。哎，大人为民办事，自然是受到百姓们的拥护了。嗯，看来他真的是替俺做了不少好事。大人，您在说什么？我说话了吗？啊啊！哎。没事啊，好。哎，哟，哟，哟，是李大人啊？怎么，李大人也来买鱼啊？您看好哪条，我给您带上。说好了，大人的鱼我可不收鱼钱。哦，不不不，俺不是买鱼，俺就喜欢这条鱼。啊，不不不不，俺就喜欢这条红鲤鱼而已。大人喜欢带上就是了。这条红鲤鱼是我今天早上刚刚打上来的，活蹦乱跳，新鲜得很。要不我现在就给大人收拾出来。哎，喂，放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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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不能杀他，不能杀，不能杀。俺要买他，哎呀，没带大钱，不好意思。李大人，您看，咱不是说好了不收钱？您怎么还给我钱呢？那可不行，你不收钱那不行，而且今天俺还得借你这木盆一用，你看咋样？那没问题。来来来，那我就收去了。哟，李大人，哎呦，李大人，哎呀，这哟，怎么，张老头啊，你也来买鱼来了？张老头啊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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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怎么样，李大人？那老夫人的身体怎么样了？啊，好多了好多了啊，谢谢你的关心啊。那就好那就好啊，这以后我们大伙儿都放心了。得，那什么，您先忙着，我先走。好好。哎，对了，我这就去告诉钟老板一声，钟老板呢为老夫人的身体啊可担心呢。哎，那我先走了啊。啊，钟老板。哎，等等，张老头啊，怎么你要去找钟老板啊？对呀。啊，那俺跟你一起去吧。哎，俺也要当面谢过他。哎呀，那太好了。王捕头，你也跟俺一起去吧。是。好，你们俩不用跟着了，把这鱼给李大人送回后宅去啊。是。
哎，等等，你们可千万要记住，回去之后一定要叮嘱春梅那个丫头，可不能让她把俺这鱼给杀了，一定要让她好好的把那条鱼养起来。好，是大人放心吧，记住啊。是，放心。啊，好。啊，王捕头，啊，好，好。哎，这位李大人还真客气。张老板，白师爷，什么事这么急呀？啊，张老板，库房里的货什么时候运走啊？就这几天了，这次我准备走水路出去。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抓紧时间，一定要抓紧时间。哦，张老板，有件事你还不知道吧？嗯，牛大人刚刚被李安赶出了县衙。哦，这今后的县衙可真是他姓李的一个人说了算了。目前他对咱们走言的事儿还一无所知，不过日后嘛，可就难说喽。哦，是这么回事啊。这件事儿的确对我们有些影响，如果牛大人不在其位的话，那日后水陆两运颁发行运执照与路条，那岂不全落在他姓李的手上吗？说的就是，所以库存的货要赶紧出去。至于日后，我想知府大人会有办法的。这两天我就要去面见知府大人，有什么事儿我回头告诉你。好。哎，对了，白师爷，最近牛大人他如何呀？哼，你问他呀？那就要看知府大人怎么安排他了。知道了。好，您里边请。李大人既然还有公办，那我今日也就不再客套了。不过李大人有言在先，您以后啊也不行再跟我这么客套了。回去以后啊，替我向老夫人带个好。好的，改日我一定亲自前去拜望。哦，好，钟老板，既然您都这么说了，俺以后也就不再跟你这么客套了。啊，对了，啊，忘了问一句了，大头那孩子还好吗？好，很好。哎，大头这孩子，既听话又招人喜欢。哎，这不，平时张老头和二柱他们也替我照看着大头。李大人，您就放心吧。啊，那辛苦钟老板了，俺就先告辞了。好，那您慢走。哎，少爷，您这是去哪儿啊？这两天我都烦死了，我出去走走。哎，少爷，不是我拦着您，老爷吩咐了，您只能在家里读书，不得出去。哎呀，读书，就知道读书，再这么读下去，我都快读成傻子了。部长，我得出去走走，你可别拦着我啊，拦着我跟你急。你这是要上哪儿啊？你今天哪儿都不能去，回屋读书去。哎呀，爹，人家书生都说了。读万卷书，我还得行万里路呢。您看我这倒好，成天净读书了，哪行什么路了？您哪么让我出去行一里路，怎么样？不行，那书上还说世事唯有读书高呢。回屋读书去，不得出去。哎呀，爹，听话，回屋读书。哼，讨厌。管家啊，哎，这孩子读书辛苦。炖锅鸡汤，让他补补身子。哎，好。哎，哎，糟蹋这只鸡了。大哥，快过来，趁热把鸡汤喝了。李大哥，啊，看，大妮一回来你就盯着他看，一条鱼有什么好看的呀？快过来喝鸡汤啦！好，喝。干嘛无缘无故的喝鸡汤啊？哇！李大哥，瞧你这话说的，老夫人心疼你，特意让我给你炖的鸡汤。
我辛苦不说了，可你费了老夫人一片心，是吧，老夫人？春梅这丫头啊，哪儿都好，就是这个小嘴不饶人。安儿啊，不怪春梅说你，你是忙，那也不能忙得连饭都顾不得吃啊。人家春梅啊，为了等你，都给你把汤热了好几回了。是吗，春梅？啊，不好意思了，那俺得喝。啊，娘，明天县衙没事，俺带您和春梅逛街去，好吧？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是吧，老夫人？好，好，好。哎，安儿啊，那你快喝，喝完了早点回房歇息吧。哎呀，我知道娘。这也没什么特别的呀，还千叮咛万嘱咐的，哼，明天就把你给杀了。哎，你别动啊！哎呀，得得得，俺还是拿回俺屋去吧。哎呀，我红烧你呀！哼，李大哥，鸡汤你不喝了？你自己喝吧。这个安儿啊。好漂亮！哇，那花好漂亮啊！娘，先让春梅陪您到前面走走吧，俺一会儿就来。好，安儿啊，有事就去吧。正好啊，娘也累了，我们先回去了。哦，娘累了。嗯，那俺看这样吧，春梅啊，你先扶俺娘回去歇息，别走丢了。哼。人家可比你认路的，老是小瞧人家。好，走走走，娘慢点。走啦。嗯。老夫人您慢点。哎。你要买盐吗？买散盐到店里去吧。哎，等等。老板，啊，俺看你生意做得不错，嗯，货色挺全的，都是本地盐吗？嗯，你也能看出货色啊？不错，这全省不同等级的海盐我这里都有。哎呀，看你这样子，好像还真懂点盐啊。不瞒您说，俺在外省呢也是倒腾盐巴的，只是呢跟严老板您的生意没法比。这次俺也是特意来盂县看看，如果看好呢，俺想以后就多从这里进一些盐巴，回去之后呢也好倒腾倒腾，赚些小钱。哦，原来你也是做这行的啊。是是是，生意不分大小嘛，只要你看上我这盐，我可以便宜卖给你。好，好，好，那日后就麻烦您了。哈哈，这个啊，想问一下您有没有官府的行盐批示啊？你这话怎么说的？当然有了，要是没有官府的行盐批示，谁还敢做掉脑袋的事啊？啊，对对对对对，啊，您说的是，那您就先忙吧，俺看完货之后一会儿跟你聊。哎，好，好，好，你看吧，好，我在店里啊等着你啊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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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您看看，嗯。李大人，嗯，大人，您让我换成便装来这儿干什么呀？嘿，你换成便装之后就像一个地道的农家，这样穿着便装逛街挺方便的。你看俺也像吗？大人，你你看俺像不像农家？像。哦，不不不不，大人还是大人。哎呀，你看看，你开个玩笑嘛，那么这好了，不跟你逗了。哎，王捕头，俺问你啊，前两年朝廷吏部监察御史大人遇刺的地方，你知不知道？啊，耿大人的事我知道，就在那边。嘘，你先带俺去看看。好。怎么了，大人？想什么呢？哎，刚才咱们回来的时候，看见那几辆大车啊。你说运的全是知府调存在咱们县的军粮？对啊，没错。那为何却不见兵丁押户呢？啊，也不全是这样，有时候也有兵丁押户。
有时候也有，这啥意思？哎，大人有所不知，这我县的军粮库啊，虽然归知府直属，但是负责看管的人叫金彪，刚才咱们看见的那些人就是他的手下。哦，这倒是很奇怪。看来你明天还得穿这身衣服再陪俺到军粮库去看一看了。哦，是。师妹。啊，二师兄。你偷了宝剑要去哪里啊？我只是把我的宝剑拿回来，怎么叫偷呢？那你也不该趁师父不在的时候去拿呀。还有，你拿剑准备去哪里啊？我去哪儿你管得着吗？让开，我要走。不行，师父让我看着你，不让你下山就是不让你下山。哎呀，二师兄，我求你别管我了好不好？我真的有事情要办，我一定要下山。不行，你要是下山师父知道了那还了得。我今天非下山不可。有什么事情也得等师父和大师兄回来，再走也不迟。哎呀，我的傻二师兄啊，要是等他们回来我还下得了山吗？哎呀，二师兄，你就让我下山吧，我整天憋在这个山里面，我都快憋疯了。那你有什么事情你总得跟我说吧。我要去给我父母上坟啊。上坟？嗯。你怎么不早说呀？我现在不是说了吗？那我也跟你去。我去给我父母上坟，你去干什么呀？我不放心，如果你不让我去，我就不让你下山。哎呀，走吧。王捕头，为何军粮重地却没有兵丁把守？难道粮库还有别的门吗？没有，只此一门，大门没有士兵把守。不过在这军粮库内还设有一道栅门，那里才有兵丁把守。而且没有知府的手谕，那是任何人不得靠近，包括我们县治衙门。嗯，是这样啊。看来这金三爷和知府的关系真是非同一般呐。嗯。哎，大人你看，这不貂三吗？他怎么会在这儿啊？啊？谁呀？貂三？貂三谁呀？大人，您忘了，您不是让我注意查找镖局的其他人吗？这刁三儿就是原镖局的人。哦，俺想起来了。哦，是俺说的。可是这刁三儿是咋回事啊？大人，这刁三儿啊，嘘，俺看咱们还是先回县衙再做商量。哦，走。哎呀，哎呀，俺明白了。照你这么说，当年的鱼县四虎王镖头就是这个人啊？小人只是怀疑，但不敢确定。不过王镖头右臂上的虎头刺青却是那四虎明显的标记。嗯，那你跟俺说清楚一点这四虎的一些具体情况吧。大人，这四虎为四人，四人结拜成帮，占据鱼县地界的青龙山，坐寨为王。他们杀人如麻，难觅踪迹。官府虽然屡次清剿，但是都没有结果。可奇怪的是，数年前这四虎便突然销声匿迹了，再没有了消息。直到我再看到了刺青，才想起这四虎来。没了，就这样。大人，我心里有一件事一直想说，只是……哎呀，说说说，马上说。大人，您不是问监察御史耿大人遇害的事情吗？凶器便是钢镖。据小人了解，这四虎中便有一人惯使钢镖，我怀疑这件案子与四虎有关。那现在钢镖在哪儿啊？翻案以后，钢镖和案件都移交给知府大人了。后来此案便石沉大海，就结束了。对。哎呦。哦，对，王捕头，你能不能照那只钢镖的模样再给俺打造一只出来？可以，小人对那只钢镖的印象非常深刻。嗯，好，辛苦你了，你去吧。是。哎，等等，你回来。大人还有什么吩咐？从现在起
派人给俺日夜盯住军粮库，另外还要让衙里的兄弟们加巡夜查，以防那个假鬼再寻孽事。大人放心，我马上就去办。钢镖。爹，娘，女儿来看你们了。兰儿不孝，这次没能再提仇人的脑袋来祭奠你们。不过你们放心，只要那三个人还活着，兰儿就绝对不会放过他们。哎，师妹，师妹，师妹，你要去哪里？我要去趟榆县，你先回山，我办完事就回去。不是说好了吗？你祭奠完父母，咱们就回山去。你现在还去榆县干什么？刚才你不是都听到了吗？十几年前，我的爹娘就是在这里被那几个贼人给活活杀害了。那几个贼人现在可能就在榆县。你说我要去干什么？你要去报仇？是，我要报仇。是这样，我知道了。难怪师父收了你的剑，还不准你下山。师妹，告诉我，上回你下山是不是已经杀人了？没错，可惜只杀了一个，另外三个还活着。师妹，你不能去。为什么？我不该为父母报仇吗？你已经杀了一个人了，不能再杀生了。杀生？那他们呢？我的父母就该白白死在他们的刀下吗？如果是你，你会怎么办？师妹，闪开！师妹，师妹。我兰儿之所以活到现在，就是为了给我父母报仇。二师兄，我就是死也不会跟你回去的。好，我就一同陪你去榆县。如果三日之内你找不到仇人，就跟我回山。白师爷，你做得对。日后也一样，祸不要久存。至于行运路条嘛，我想李安胆子再大，也不敢私查我知府的军粮车吧。不过出货的时候，一定要提醒老大小心。啊，对了，李安这两天有什么动向吗？啊，你说他呀，他还那样。哎，不过大人，你说这个人可真有意思，成天穿着一身农夫装，整天在街上逛悠。他毕竟还是个农民呐。哎，你还别说，他让我把近两年的县吏案卷都找了出来，说是他要看看。哦，多给他，让他看，我就不信他能从中看出什么来。哎，大人，你说牛大人的事儿你怎么安排呀？他对我们的事情虽然明理不知，可此人游华心中有数。他在位时拿着官家的俸禄，又没少收咱们的好处，可如今他断了这份差事，我就有些不放心了。不，此时还不能对他下手，留着他兴许还有用。不过你的担心也没有错。这样吧，这事儿由我来办，你回去要盯紧李安，一有什么动向立刻向我汇报。是。来，把杯中酒喝了，咱们陪白兄逛街去。来来来，对，白兄。来哎，怎么了白兄？别这么无精打采的，来喝酒喝酒。对啊，白兄来喝。这榆县啊，就是不如省城，没地方唱戏，也见不着几个漂亮姑娘，成天被我爹逼着读什么狗屁四书五经。哎呀，没劲没劲，真想回省城去了。谁说我们榆县没有漂亮姑娘？那个布店的姑娘我看就不错。对了，你们听说了没有啊？前两天那姑娘她娘死了，说是让什么鬼给吓死的。哎，可惜了，那么漂亮的姑娘整天哭得跟泪人似的，哎，也怪可怜的。哎，白兄，你说这还真有鬼啊？哎，就是啊。哎呀，行了，别说这事儿，我这烦着。啊，来来来来 来, 来喝酒，来喝。哟，您二位来了，是打尖儿啊，还是住店啊？小二哥，麻烦你先给上点吃的，然后开两间房。好嘞，您里边请。好。
哟，里边请。啊，请坐。哎，白兄，这姑娘可真美呀、啊！美，两碗面条就行了。确实美。好嘞，您稍等，这面条啊，马上就做来，您先用着。我说师妹啊，白兄，你是不是又看上这位姑娘了？不过你可得小心了，你瞧，她身边还跟着个大老粗呢。哼。二位贤弟，看我的！哦，这么漂亮的姑娘，我若不求，岂不憾我终身？没错，美啊，真是美！哎呀，好比仙女下凡来。敢问姑娘仙乡何处？哎，这位公子，我们素不相识，你怎么坐到我们桌上来了？这你就要问他了。是这位姑娘的美貌邀我过来的，我岂能拒之？你，二师兄，这位公子，我劝你还是回到自己的桌上，以免祸事。滚！这么漂亮的姑娘，怎么张开小嘴就骂人呢？你这张小嘴是让人亲的，可不是用来说粗话的。你们说是不是啊？没错、啊，对啊。敢问？你慢着，老师，慢动手，饶了他吧。好汉爷爷饶命！滚！哎，你们好大的胆子，敢打本少爷！你们等着呢。哎，二师兄，算了。流传了千。